婆发财了发财了，今天的笋吃不完了。我老公这个人是真能折腾。当初不过我们全家人反对啊，非要来承包这30亩竹山。现在3年过后，看一下他有没有带着我们发家致富啊！现在我们的生活质量是不是越来越高了？有吃不完的笋啊，天天都有干不完的活，还生活质量高嘞。喏，这就是我老公刚刚挖出来的几颗这个边笋啊，他今天又高兴坏了。你看这里肯定有大货，哪里啊？哦，是有猎豹啊。其实我跟你们说啊，我老公来承包这个竹山，他就是想挖笋的。有啊。哇塞，这个笋可以。是从下面长上来的。但是说实话啊，你这个笋跟我们那个承包费一比起来的话，那这就是小巫见大巫了，是不是？太忙了，没时间打理。哇，可以，漂亮吧？漂亮。一个笋要1斤了，是吧？10块钱就到手了。你就为了这么一点东西，你又不是天天有的挖的。马上下雨了，我老公还舍不得走呢。他今天啊是来挖边笋的。其实我们今年笋挖的很少的，那个毛笋，我们那个梅干菜笋干都晒得很少。你不要一直想着我们今年笋挖的少，这个承包费又这么贵，那我们挣点外快不是挺好的吗？那就是因为你累，你知道吗？我就觉得跟你挣的外快它不形成对比。那没这个地方，你这些小动物也养不了，你这个这么好吃的鸡肉你也吃不到。你天天就用这个东西来忽悠我啊！这笋你也吃不到，为什么要找这个地方？就是因为这个土质好，这个笋也好。那我跟你说吧，人家都说了，你自从承包了这个山以后啊，我都老成啥样了。你要是不弄这个的话，我肯定都不用那么辛苦，你知道不？还天天躺家里。那样我可以把自己打扮得美美的。这里山上风景多好，是吧？到处都是蚊子啊，心情又舒畅，一来的话多高兴。这里又有一个了，就没时间挖，它长出来又往下面钻了。都这么老了还能吃啊？头上肯定有的呀，拔出来了。这种边笋是最好挖的，这样一拔是吧？你看这边一切，切分吧。哇！我跟你们说，我老公挖的这个东西可以当柴火棍了啊！是头上一节的呀。对，这个边笋的话，就底下的那个都是老的，上面这些可以吃啊。咦，干啥啦？给它切断了。哇，这个好啊！白白嫩嫩的这一颗笋，我刚才都没看到。哇塞，这边2节了。哇，这么嫩的你给它弄破了，真的是可惜。现在我们竹山上面还是挺漂亮的哦，这个竹子都绿绿的，这一大片啊，全是我们家的。哇，你看啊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下面还有一个呢。今天我老公是踩了什么狗屎运了的？前几天都是下雨呀，没有挖，这长出来了。这几个还是挺好的。我跟你说吧，你虽然挖到的东西都像柴火棍一样，但是看你挖到还是挺开心的啊。不会那边又有了吧？没有，我们山上不多。对，没有打理。我以后打算就是，等我退休了，我把这里搞好一点。你这准备包一辈子的山啦？我以后住山上，就以后你不直播了，你不出去了，我就好好打理我的山。我也服了你嘞，真的是，那脑子里面就喜欢它这些动物啊，喜欢它山上这些东西。你不出去的话，我鸡嘛再多养一点，牛啊、猪啊，什么都养。你别想了，你梦里啥都有。我只要把这些东西弄好的话，挖水一天也能挣好几百呢。哎呦，那我就跟着你吃香的喝辣的了啊！你跟我说你承包这座山，也说要带着我们发家致富，发到现在的话，就看到你几个笋啊。这种水哪里有？可以又买不到。这个笋不过确实挺漂亮的啊。我就说啊，你包完这个山上以后啊，就鸡是有的吃了，鸡蛋也有的吃了，还有这些笋也有的吃了啊。除了这些也没其他了。那不要看现在嘛，以后会有的。我老公天天给我画饼，每天画的都不一样啊。这边又是一颗啊。你看，都这种的啊。这个少，能吃的很少的就头上一节啊。就这个山上嘛，像这个边上，它是隔一段时间你来挖又有，你要是天天挖也没有啊。哪里会天天有的？好长时间没挖了，这个现在土稍微湿一点，是吧？干的话就没有。今天找到的都是这种出土的，都是老的这种。我就说这种烧柴我都嫌它不好呢。就是
是没挖呀，没挖它才会长出来的。看看底下是怎么样的啊？哎呀，这种笋挖最简单了。哦，也漂亮的呢。紫的哈，颜色的笋好吃一点的。哇，这肯定有大货，是不是？肯定又是一个好货了，是吧？来，挖！可以盲盒了啊！我最喜欢看的就是你挖到这种，挖到哇，漂亮！姐妹们，又来了啊！哦，它从这里长过来，往那边去的。我老公就是挖笋，他是很有经验的。挖边笋的话，你只要不用挖很深，你看，稍微一点泥土，再给它切断，拔出来。拔出来的笋要漂亮一点的。然后泥巴挖开的笋要不好看一点的。你们想学挖笋经验，就按照我老公这个方法去啊。又来了！哇塞，漂亮！你看拔出来它很光滑。对，颜值就高。可以，这笋就长得像我老公一样啊，白白嫩嫩的哈。以后如果我把山打理好，光挖笋都可以了。你不要天天想这些有的没了。我们趁着年轻，现在能奋斗的话，你应该往外面想着怎么挣钱，不是天天想着你这些山上的东西。都好，在这山上过日子都好，没有压力啊。这个呢挖破了，咱今天这么多，这咋吃得完呢？给你烧个潜水液，你想咋吃就咋吃。好喏，炸着吃，煮着吃，蒸着吃，真的很漂亮的啊，这个笋。这几个等下去下面切一下啊。好，老婆发财了，今天的笋吃不完了。哇塞，我老公又挖了个大笋啊！拔不动。加油！哇，哎呦，这个笋肯定出了啊！来了。哇，怎么没有头的呢？这哪里？我上次挖个掉过了。我天哪！是不是这个头就瘦？还说发财了，还说吃不完了。不过今天我们这个笋确实吃不完了啊！这么一大堆了。自己把头上切掉了，又把后面一截给挖出来了。那行了，够了，外面要下雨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哦，这回家。够了啊！今天我老公真的挺给力的，挖了这么一大堆的笋，这咋吃得完呢？我们绍兴这边这个边笋啊，一般都是用来烧梅干菜这个汤啊。对。那姐妹们，你们那边有什么其他的吃法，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啊。今天给你烧个油焖笋也可以。也行啊，这么一大堆。咱们得想办法给它吃完啊！边笋放到明天就不好吃了。回家。高兴的嘞。